诗篇第98篇，恁着向上主唱新的歌，因为伊有做奇妙的事，伊的正手、圣的手骨有互伊得到胜利。上主已经宣布伊的胜利，对列邦显明伊的公义。伊记得伊对以色列家永远的慈爱甲信实，天边海角拢有看见咱的上帝的拯救。全地拢着向上主出欢喜的声，着出大声欢喜唱歌称赞伊，着弹琴称赞上主，弹琴唱好听的诗歌学乐伊，着用喇叭甲哨角，伫上主咱的王面前出欢喜的声。愿海甲海中的一切拢出声，世界甲万物嘛出大声。愿江河拍扑仔欢喜，众山岭伫上主面前做伙快乐唱歌。因为伊来要审判全地，伊要照公义审判世界，用公平审判万民。